想挂脸上糖豆。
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走进绘绘观赏屋。今天我们学习画土成沙，一共三组动作。先看第一组，前奏和间奏部分，四个八拍，五、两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两、七、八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两、七、八，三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两、七、八。四二三四五两七八，好，我们来看详细的分解。第一下，我们双手手心相对，然后向外打开，手心向前，用我们的肘关节去触碰我们的侧腰。好，左脚前点顶胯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五六七八的时候，你看五，我的左脚。向旁点地，然后五六六的时候坐胯，好，七八，二二三四向下踩胯，用我的右手去摸左胯，左手右胯，好，五两七八，一个摆胯，那双手要有力度，胯打开，好，五两七八，好。三二三四，包括胸的动作啊，我们的手不要刻意的去动，就是抖胸的时候带动我们的手啊。一二三四，往下，五两七八，好，向后走。二三四，四的时候我们猛地向下甩，然后向后坐胯，好，我的下巴稍微把扬起来一点啊，好，五两七八，好，我们来看背面，五两七八，一二三四，五两七八，二二三四，五两七八，三二三四，五两七八，四二三四。五两七八，好，学习第二组，四个八拍，五两七八，一二三四五两七八，二二三四五两七八，三二三四五两七八，四二三四五两七八。好，我们来看详细的分解。第一下是左右边部啊，加上手，我的右手从上面啊波浪往下，一二三四五两七八，五六七八的时候，双手食指啊交替向下的时候，右手向下，左手向上啊交替，五六，好，记得我们的身体向前倾啊，五六七八，七八的时候身体回正啊，好，从前面拿回来，好，五六七八，起码的动作啊，右手在上面将绳不是拿着鞭子，然后左手拉，好，五六七八，好，一二三四，注意这个动作，我的右手往外打啊，平的啊，往外打，看我的脚重心放在左脚往下踩，然后收的时候我的脚尖是不是自动就抬起来了，然后再往下踩，并不是我的脚就脚跟抬起来啊，因为是重心啊，重心倒换的时候，哎，你看脚尖自动的就起来了啊，一二三四，好，换到反方向，五六七八，双手打开，好，往后退，三四五六七八，双手啊翻腕打响指，然后向右边坐胯，好，看着我的眼睛先向左边看，然后回正，七八，好，背面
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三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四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好，学习第三组四个八拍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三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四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好，我们来看下几个跟腱。一下我的左脚向旁踩，右脚脚跟，右手大拇指对着自己。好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的时候左右并步啊，双手一个小五花，然后从上面打开落下来。五、两、七、八、二、二、三、四，啊，摆胯，我的右手食指向上啊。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双手手心向上。好，三、二、三、四，扩胸，双手握空心拳，上下上下。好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五、六、七、八的时候，右手绕头，左手从右向左边。好，我的左胯，你看，从前面向后转。五、六、七、八、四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。八，好，来看背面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二、二、三、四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三、二、三、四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四、二、三、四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。